精泉的大雾杆很多人都听过，那它用了 T11007 Temp 之后呢，将会是一个什么样的表现？这一期我们看的是精泉泰坦轻量大雾，实测7.2米，去前后组重为 299.64 克，大把前内圆径为 21.6 毫米，灵魂磁感重为 1967 克。这些数据加上各杆节的锥度值，再结合它实际的抛杆表现来看，泰坦轻量大雾在没有重鱼的情况下，对比同重量的鱼竿，费力程度为中等水平。所有实测数据见表格。现在来到了鱼竿腰力和强度测试，也就是重鱼后的表现，重点为受力弧度、回弹力、韧性以及强度。回分看到泰坦轻量大雾爆竿前，竿梢接近竿尾水平线，注意这个角度，避免在6鱼时爆竿。实测强度为 5.71 公斤。最后来个灵魂总结，精泉泰坦轻量大雾采用加大2节锥度的设计，整体的竿身较粗，但竿梢的硬度较高，在抛投大饵团时表现还不错，所以在没有重鱼使用时，它的费力程度为中等水平。这里是回弹力、韧性与往期的数据对比，腰力好不好一目了然。建议在个体不太大并且鱼情较快时使用更合适。还想看什么杆子？评论区告诉我哦。